川普还是蛮厉害，在共和党里面哈，这个《纽约时报》做民调，纽约时报》的分析了哈，就共和党的初选的选民，大家知道美国它的初选是只能党员投票，全世界我没有看到第二个国家是用全民调来决定候选人，除了台湾。哦，民进党现在开始，国民党跟着学哈，因为怕人头党员，都是调查，当然是调查自己的党员，那去调查全民调的呢？美国也是只对共和党、对民主党的党员，共和党的党员或者支持共和党的党员里面，37%始终支持川普，另外37%可以说服支持川普，25%是反对川普，所以看起来川普在共和党里面声势还是蛮大的哈，蛮强的哈。湘龙，你认为川普这样搞官司没有官司，因为打下去打很久了，这官司不影响他的选举了哈，他会当选吗？他打能够打过拜登吗？他初选他已经过啊，就是因为共和党里面已经没有对手了，这表示呢年纪真的并不是问题，人只要敢疯狂他就有机会。但是大选我还是怀疑啦，就是说大选的环境，其实进到21世纪之后，我不是从候选人来看，我是进到21世纪之后呢，共和党越来越弱，民主党越来越强，它是一个长线的趋势。所有的选只要是算选民票哦，其实进到21世纪之后，共和党只赢过一次，其他的都是民主党赢。你看到民主党的共和党的两个总统都是少数当选，小布希是少数赢了高尔。川普呢也是一样，他也是一个少数总统，他赢了呢希拉蕊，他都是少数选票多，但是选举人票少。对，换句话说，选举人票多，但是呢他的选民票是少的，所以那个趋势是一直在往那边走的，所以这点呢我比较保留。不过呢，川普，我昨天去听这个，就是说呢 ，Jeffrey Sachs 的这个演讲 ，Jeffrey Sachs 呢，他就说呢，他其实很担心这个是世界，他这世界现在呢有几个国家在分裂动乱当中，他说呢，他说比如说南苏丹现在很惨，他说也门很惨，他说亚洲的缅甸他觉得也很惨，他说在美国呢旁边的海地很惨，他还一个惨的是美国。他说这几个国家现在都在分裂动荡当中，怎么收拾呢是不知道的。但是川普的糟糕，我知道川普现在的气势会对台湾的选举，因为民进党压重注在川普身上，这件事情对台湾选举是有影响的。台湾的选举是高度民进党是高度川普导向，认为川普上来了之后呢对民进党是有利的。民进党和民主党跟拜登的关系一直很糟，八月反正昨天已经宣布了，赖清德要过境，看他8月12号的过境，8月18号过境就知道了。可是川普的可怕不是只有这样，川普是真的是个疯子。虽然呢研究当中呢，美国的领导人许多都有精神状态的问题，看起来很伟大，比如林肯，可是他常常是有忧郁症的问题，在吃药状态啊。许多呢，美国历史上面的重要的领导人，看起来呢，你觉得哇，在镜头前面或者在群众充满魅力，那是个疯子啊。川普也一样，川普呢，你看，那是 TVBS 出的那本书，一触即发。你看一下那本书，美国的前任的国防部长 Esper 呢是在川普的任内的最后一个国防部长，干到呢，结果他最后一天呢是被川普 fire 掉的。川普没有 fire 他，他不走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觉得川普很可怕。他为什么书叫一触即发？因为川普的可怕。我看他书里面他讲了两件事情，他说川普当了 Black Matters 呢发生的时候呢，许多的群众去包围在白宫的外头，他不是包围白宫啊，白宫的外面抗议。川普是真的要求他的部队呢，要对呢这些外头群众要开枪的，要求开枪的。米利他们是反对的。第二个呢，川普呢是真的呢主张呢，他要求呢去跟中国呢打一仗，就是呢找个理由呢跟中国呢开干。他认为开干了之后呢，对他的选情呢是有利的。所以为什么会有米利在川普的后期的时候，会有米利打电话给当时的中国的这个参谋总长，告诉他说不会，你放心，我们不会对你们动手。他打两次电话，我当时以为说这个新闻呢是假消息，可是后来川普大家记得，川普在当时公开讲说呢，米利应该被控告叛国罪，因为他对我不忠诚。你知道在当时不管是 Esper 或者是米利，他们认为川普会疯狂到真的为了自己的权利什么都敢做的。
告诉你今天的不管是的天灾啊、瘟疫啊等等各种的事情，他都不会让一个国家毁灭。可是一个领导人会，一个疯狂的领导人会。今天我们在面对这场选举，不是只有川普的事情，台湾的未来的政治跟川普高度联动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